马上来救你。走。两位打扰一下，龙在和是梁大人的兵马。起！三娘疼，跟着我就是，抱紧我。准备好了吗？不用害怕，走了。没事吧？没事。多谢大舅，多谢大舅。爷爷，没事吧？秦琛，你怎么知道我们在这儿？爷爷，我来迟了。你这伤口……哦，我没事。是我心急救人，掌教没留活口。你做的没错，我们回去再说吧。先拿人。走吧，全部带走，所有人带走。小心，小心。齐雪，还好吧？这是我第一次杀人。秋烟，陶助攻。啊！陶助攻不是射杀萧铁的刺客，他用的是右手臂。而射杀萧铁的刺客是左手臂。这么说，刺杀萧铁之人另有其人，终究还是有了王者。